掌声有请这一队，有请。任先生34岁，来自浙江，设计师；方女士38岁，来自浙江，教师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这个小片里面有几个关键词啊，叫不给力，啊，玩游戏，啊，死循环，还有一个特别重点叫二胎之家哈，给了个背景，大宝多大？二宝多大？大宝今年7岁，二宝4岁。俩儿子是吧？对，两个儿子。哎呀，不好带是吧？压力很大。压力很大，也很顽皮。您是老师是吧？对。教哪个年龄段的老师啊？中学。老师一般都比较严厉是吧？在家里的要求也比较那个是吧？就是，就像他说的是职业病嘛。啊，职业病啊，说说怎么不给力吧。像我们现在这个情况，两个都是男孩子嘛，就是特别皮。我们老公的话喜欢玩游戏，在照顾小孩子身上啊，或者在干家务身上就不用心。简单举个例子啊，然后比方说有一次，我要去换证，给他换尿片，我们小孩子啊，小的时候嘛。他就在那边玩游戏，尿布解开之后发现有臭臭，我要打盆水嘛。我说你给他肚脐眼盖一下，然后他就一边一手玩游戏，然后用一个手指头摁了他肚脐眼，知道吗？他脑子里就是玩游戏，就听到盖下。到功课简直就要心脏搭桥的那种，很辛苦很辛苦，你知道吗？我太焦虑了吧？一年级嘛，也比较差。大宝因为以前是我妈带嘛，就脾气可能不是很好。学校里要哭闹，老师经常给我打电话，然后成绩也是从后面数上来，他说大概第几个就这样。那我自己是老师，我也要面子，你知道吧？就是我觉得这个我压力很大，真的很大。所以孩子的学习让您焦虑是吧？很焦虑。这个二宝的成长让您焦虑是吧？又这个时候就越发觉得这个先生不给力是吧？对。有他说的问题那么严重吗？我觉得是他过于焦虑了。说说你的理由吧。我觉得我们小孩也挺聪明的，他可能就是现在还没开窍。教育功课的时候，他心脏要搭桥，我在外面我听到他那个吼声，我也要搭桥。因为小孩子，比如说这个字写的没照他的要求啊，口上念的这个题目不够啊，等会儿出来只要看到我写在那里。家里有点不干净，我躲就已经来不及了。所以其实只要孩子一回家开始辅导作业了，这家就消停不了了，是这意思吧？对，基本上是。你陪二宝玩呗。他就是陪，是这样陪的，给他讲故事，讲着讲着就看手机了，然后我们二宝就是溜了，就溜到我这里来了。妈妈，你跟我讲，我一边要辅导这个，我又要弄这个，我就要喊他了。是吗？小孩子讲了几个故事以后，他就要跑去玩了嘛。那我就想，我稍微歇一下啊。那他一不留神窜到他哥房间里，然后平常为这事儿吵吗？夫妻之间经常吵，吵得厉害吗？这样，因为小孩子在，我觉得不能在小孩子面前经常吵啊。就是我老压抑着，压抑的时候，这个人脸色是很难看的，看他什么都不顺眼。其实是这样一个状况啊。那现在这家务谁做呀？
他活是干的，但是就是干的不用心。哎呀，干了就行了嘛，还要可是干的不好，你知道吧？原来我们两个人单身的时候，你弄乱点，我来收拾一下，问题不大啊。现在两个小孩子，他们破坏力太强了，所以才收拾不好嘛。他老是说我不干活，不做家务，但很多时候我做了，我觉得做了以后，他就还是挑剔。他还是要来说我，那有的时候我就想偷个懒，那反正都是 IP 嘛。不，他有时候鼓励我一下，他有时候觉得家务活，比方说我说你洗个碗吧，他就把碗洗了，啊，灶台几乎不擦，随便弄一下，油烟机也从来不擦，说多少脏，我说你每天擦就抹一下就行了，他就这样，还态度还很差，说我洗碗的时候你就不要进来。那你后来说了，我不是也擦了吗？擦的是一塌糊涂。我觉得他这个嘴巴就是不停地说，不停地说，我都觉得我有叛逆心理。我就感觉我养了三个儿子，多幸福啊！多辛苦啊，你知道吗？不是您，我一听起来您不干家务啊，您是回来以后指点江山啊？不是这样的啊，我一回到家，他就是烧饭烧一半嘛，菜不会烧，我来烧。烧了饭之后，我伺候小孩子吃饭，那小宝不是还要跑上跑下，弄了一塌糊涂，我还伺候他吃饭。吃完饭呢，有时候我洗碗。有时候他洗碗啊，那么洗完之后，那辅导大包作业就鸡飞狗跳，要哭啊闹了两三个小时，我就一直在那边站着，你知道我都不坐，我都站着的，站两三个小时这样陪着他，我多累。然后弄完了之后，小宝一会儿又扯进来，妈妈，你给我讲故事。有时候我说你先坐会儿，我给弟弟讲个故事。哎呀，练琴什么的都是我的活啊，现在都是打卡拍视频发给老师，都是我的活。弄完之后，跟他们洗澡，拿衣服弄好，哄他们睡觉，睡觉还要睡前讲故事。等他们弄完之后，我还得收衣服、叠衣服、弄好、整理好，就是没停过。我手机就是没时间拿到手。哎呀，听你夫人这么说，那你这些时间都在干嘛呢？从你老婆进家门之后，你在干嘛？给我们描述一下吧。对，就这样。我一进家门，他就觉得进家门以后，我略有放松。你说说是怎么略放的吧？你看衣服我也洗也晒，但是就是少了一点。那关键就是我觉得他要稍微鼓励我一下，说点好听的，我就动力足嘛。我这老是一个被呵斥的状态。您这我听着多多少少有点自己找罪受的意思，是吧？哎呦，儿子洗澡应该交给他呀。小宝，4岁了。不是，不太喜欢爸爸。就像我们辅导作业，我们大宝就不要爸爸辅导的。为什么？他平时也不来辅导。关键时候，比如我在辅导的时候，冲进来，你字写的这么差。比方说口帅，老师说你2遍到3遍。对，这个给我们这个当爹的起过一个外号。叫抽风式管教啊，就是今天发疯了，我来发一下疯啊。平常持续的都交给妈，是吧？对对对。发疯的时候咱们出现一下，是这意思吧？咱这样吧，咱提期望吧，好不好？嗯，就是希望变成什么样吧。现状咱们听出来了啊，那有啥期望和期待呀？我是这样，首先干家务，你不要老想着你是帮我来干的，家务又不是我一个人的，你不能老觉得好像我让你干这你就干这个。对，你主动一点嘛，你年龄找点活，你不要老是。老师，这个话在管理上面就一句话，变，让你干到你要干。对，你要达到这个标准是吧？对。好，第二。第二个就是游戏少打一点，还有嘛就是在教育小孩子一块，你要不就承担一部分。你要不就别来拖后腿，给我打岔，我好不容易自己压制住了，你还给我掀起来。啊，那您是希望他和风细雨，还是说他就压根儿不管？我觉得他肯定承担一部分，比方说小宝，你就交给你了。分工明确。对。啊，主动参与，分工明确，这是您的两个要求和期待。是的。您的要求和期待呢？我其实也知道他辛苦，我希望他就是对我态度好一点，尤其是很多时候他教育完小孩子，看到我就是。怎么看怎么碍眼，我有时候也过得胆战心惊的，受了好多气是吧？对，委屈吗？有一部分吧。行，您把那个死循环给我描述一下，你为什么觉得你们家是个死循环？因为小孩子学习有点欠缺嘛，那他去辅导啊，他很多时候心情不太好，出来以后，我很快就心情不太好了，因为他就冲我发火嘛。然后，那我有的时候路过看到小孩子这字写的不行，那我路过，我就会说他嘛，然后过一会儿他写的更差，然后他又得找我啊。你们在儿子面前争吵吗？吵也吵，我有时候就是我一想到不能在孩子面前，我就我不跟你吵。其实小孩子很聪明的，他们老早就感受到我们家气氛就是不太好哈，不太好啊，尤其大宝他能感受到。我这儿有点东西啊。给你们俩谁先看呢？字儿还可以啊，1年级的字儿还可以。我们家大宝吗？啊，
我来看一下。编导去的时候，你看当妈的和当爹的不一样啊。来看一下吧。看一下。啊，是他写的吗？是儿子的字吗？是，嗯，有确实有点差啊。挺好的，一年级，他要求很高的。来来来来，你回去啊，看一下看一下。确实一般。哎，你们俩怎么都关注在字上了？我关注的是内容啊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啊。爸爸妈妈，我知道我学习不是很好，也知道你们急，但我会努力的。希望你们不要再吵，架架了，第一个架写错了啊，擦掉了，所以写了第二个架，不要再吵架了啊，挺好的，下了节目送给你们啊。所以其实都想让这个家庭好起来，但是不得其法，是吧？我觉得我有的时候也真的也有努力在学，在去做。那确实像我老婆说的，我感觉很多东西她觉得可能有点乱，有点我感觉好像我确实不是很看得见啊。这个跟人的性格有关系啊。我不是抹稀你哈，我是觉得家里有了孩子之后，早上收拾到了晚上他就会大变样，就是会特别乱。尤其我相信两个男孩，这个年龄的男孩家里怎么收拾永远是收拾不干净的。所以我那个思路特别简单，客厅该乱就乱吧，我那书房你们别给我霍霍，门一锁，其他地方你就翻了天，我跟家里人说我们都可以不用收拾。你要接受这个东西啊，这是我的性格啊，我基本喜欢属于那抹稀泥那种，你知道吧？但是我相信这今天在座的都是做爹妈的吧，咱们就分享一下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没有谁做的特别好，每个家庭的情况都不一样，咱们看看怎么能把这种焦虑啊、不适啊、辛苦的东西给它转化一下，在辛苦当中能找点那个幸福的玩意儿，别天天好像苦到最后觉得到底图什么，其实过程还是挺幸福的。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方女士，我跟你分享一下女人的智慧哈。我觉得做女人呢，就是要工作上一丝不苟，生活上难得糊涂。我觉得你需要调整两方面的状态，第一方面是你的家庭处理问题的方式方法，第二方面就是你的心态。我们先来说这个方法，你会发现我们在教学的时候，有的时候正向的反馈远远要比负向的反馈让他获得的更多，一次鼓励也许比十次批评让他成长的更快。这个方法到成人身上一样适用啊。男性是什么？他是一种直线性思考的生物，你跟他讲，你说来你把肚脐盖上，他真的就会只把肚脐眼盖上。所以如果你希望他可以做得很好，你要给他做示范。家务，我这个地要拖到什么样的程度，这个房间大概要做一个什么样的清扫才是合你要求的，你要明确的告诉他。然后他在做的时候你要跟他讲说，嗯，这里做得很好，但是如果这样这样这样就更好了，老公加油。这样会不会心里面好受一点啊？那美美的。这是一种就是沟通的方式方法。第二方面就是你自己的心态，我非常的理解你，因为我也是一个母亲，但是不要过于焦虑。做女人啊，对待生活有的时候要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比如说这里乱了，他也不是没有做，差不多就行。孩子的课业我们尽力就好，至于他能取得什么样的成绩，有的时候也不是我们能去替他答题的。所以你现在就是过分的焦虑，这样的焦虑就反馈到先生，反馈到孩子。因为妈妈经常会河东狮吼，所以要更平和一点，整个的家庭氛围就会更和谐，这是您需要调整的。那作为先生，老婆一回家您就下班了吧？不要说两个孩子的妈妈，就是一个孩子的妈妈，基本上24个小时当中她需要工作16个小时。我睁开眼睛就开始忙活我儿子那点事儿，一直到晚上10点她闭上眼睛我才算结束。我昨天出差的时候我要收拾行李，但他就会一直在旁边捣乱，我放一件进去他给我拿出来一件，我说来去找爸爸，他去找爸爸了。这个时候我就在隔壁听到我先生说去找妈妈玩，你说你的火蹭一下就起来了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要去找妈妈玩？你帮我看一下又怎么样呢？
这就是你太太目前的状况，忙完老大忙老二，忙完老二做家务，其实你做的还可以，但是可以更好。比如你就把家里的卫生搞干净，这是第一点，家务分工，你来整理卫生，你来整理所有的东西。第二点，饭给人家做好，上一天班很累，他回来喂孩子。第三点，老二归你了，老大归老师管学习，等上小学以后，老二的学习也可以归他，你再负责其他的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是一个家庭，我们共同为这个家庭承担经济方面的责任，承担陪伴方面的责任，承担家务的责任，这样就是幸福的一家四口。祝福你们，谢谢。好，谢谢刘洋老师、于老师。那我看到的是这家。重性吧，你们的整个家庭陷入这种焦虑，最难过的、最受影响的是孩子。在父母这种沟通的状态下，他的焦虑真的是有可能影响他一生的。人家说妈妈的情绪真的是影响全家的情绪，影响孩子一生，所以这个是必须得调整的。不是说我们情绪管理，有些人说哎，这太难了，这管理不了，我觉得这性格，但为母则刚，为父也要强，那真的是要去调整。所以首先第一点我要说的是严重性，你要把那个孩子纸条收好，你要去想想孩子是怎么看待你们，怎么看待自己的家庭。我希望他是个快乐的孩子，你们这么爱他，其实所有的焦虑不都是源于爱孩子吗？爱孩子固然是家庭中很重要的责任，但夫妻相爱才是家庭的原动力。你们在忙碌的工作生活和带孩子的过程中，真的已经忽略了自己，也忽略了对方，这是我看到的另外一个很严重的问题。我特别希望你们在繁琐的家庭生活中抬眼看看对方。你看你的妻子多漂亮啊，我就看她漂亮。你就看她漂亮，不要忘了这个女人也需要你的爱。如果她教学一天回到家，你能给她一个温暖的拥抱，可能她会想到说，哎呀，我老公一个大老爷们儿，一男人在家絮絮叨叨陪俩娃陪一天了，让他休息一下，他可能就会关注你了。
而女士也一样，这个男人还算不错了，他也在付出，也在取舍，也在为了这个阶段而努力去改变和调整，他也在慢慢长大。希望你们生活中流淌的是彼此的关爱，带给孩子的是全家人的相爱，好不好？最后一点，孩子有孩子的生活轨迹，放轻松一点，他也希望在一个宽松的环境中去努力，希望你们都能幸福快乐，谢谢。好，谢谢杨老师。来，涂老师。啊，你我是一样的人，就是操心的命，要求高，别人做的事都看不入眼。三位老师。
见了每个孩子都问人家考得怎么样、啊。两个儿子暑期可以好好安排一些活动，知道吧？接下来一起进入抖音真情60秒。反正话也都已经说了，情况也就这么个情况，家里的问题你也应该清楚。如果你真能够做到回到家把手机放下，我觉得其实很多家务活你就是你干就可以了。我尽量把要求降低一点，那么你自己嘛也上点心好吧，主要还是为了小孩子，对不对？然后你要能做到就行，做不到的话这个情况你自己看着办就行。我也知道你每天回到家已经很辛苦，我也知道我确实做得不够好，那我也答应你以后在家里尽量能做的多做一点，把手机放下来。也希望你在我做了努力改进之后多夸我一下，让我有一点成就感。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来，请关门。好了，电视机前的，好了，来看看这对夫妻，他们愿不愿意遵守这个对家庭有利的承诺？请开门。坐，来吧。像不像？能做到啊！他下班之后做不到也得做到，我要不出来我就有生命危险。你就尽量多鼓励他一下，再鼓励学生一样。别太挑剔了，有两个儿子的家能干净了，那夫妻俩得累死了。我真的觉得生活里面这不是最重要的，乱了怎么着吧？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话筒，有请。谁能把你降临我身旁？你是我的专属天使，为我难度战。没有谁能取代你在我心上。请亮灯啊！我这个纸条要，给我们。对，我希望你们能够特别的把它留好。谢谢，回去吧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主持人，谢谢老师，谢谢你大家。来，请回，请回。